为难，而且晚上还要弹吉他。我刚才想完蛋了，晚上弹吉他的时候手会不会这样走？你小心点啊！就你，就你，就你！还我薪水！还我尊严！还我尊严！只求爱不留下子，來來去去嘅你，快快樂樂嘅吧。歌曲名叫《老下午》。老下午。老下咒。如果翻到国语就是老下午。对。日咒。在讲一种人生的感觉。有时候下雨，有时候晴天，有时候热闹，有时候冷清。啊，因为我们抗议有时候下雨，有时候晴天。自己硬要想一个关联，怕我知道。对。可是我觉得感觉蛮像的，就是在静坐的时候就会唱一些比较。如果点一些蜡烛或什么荧光棒，对，然后大家跟着这样，感觉很凝聚。就是有别于你们早上很清醒，跟早上丢牛屎然后的这种宁静沉淀。就我们不是报名，我们是有些让张悬出来唱一下的感觉。红悬不是安悬。希望打倒你的法术，书行以后将水面风。